供养根本上师，供养曼达拉。唵贝萨萨多萨玛雅玛鲁帕拉雅贝萨萨多揭罗巴提萨智说梅巴瓦苏罗开尤梅巴瓦苏布开尤梅巴瓦阿罗那多梅巴瓦萨瓦西提梅扎亚萨萨瓦那玛苏扎梅斯当西洋咕噜吽哈哈哈哈吽嘎嘎万萨瓦达达嘎达宾萨玛梅门萨宾萨巴瓦玛哈萨玛雅萨多哈唵宾萨萨多吽唵宾萨萨多吽唵宾萨萨多吽耶朗咕噜那那曼达拉宾萨那嘎萨曼达萨玛哈哈萨玛耶阿吽。各位道者，大家晚安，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我们这个礼拜六跟礼拜天是到宜兰，还有到龟山岛做10场的这个龙王运购那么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大家要带这个证件这个证件就是包括这个看身份证也可以驾照也可以，健保卡也可以都可以这3种选一种或者你3种都要带也可以至少要带1种那记得要带你自己的，不是带别人的。这是我们礼拜六、礼拜天那这个礼拜六我们还是一样，就是7点出发在孔庙7点出发。另外我们下个礼拜5、6日3天是到大金门、小金门10场的运购那再来就是6月16、17是到屏东、恒春、垦丁有7场运购。那再来6月22、28是到北京、成都、宿迁4场运购另外就是8月20号到27号我们8天7夜是回青海祖庙回青海祖庙要参加的要赶快报名，我们还要审核一下，看一下那个合不合适那个去那边的话是那个4200公尺睡觉的地方是4200公尺，所以有这个高山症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要审核一下那各位就是在这一段期间要好好保养这个身体另外就是明天下午3点在南庄有一场大运购是一位师兄的父亲往生了他之前就是在竹南那边我们还去帮他的父亲做了一场这个大运购那个时候他在安宁病房后来从安宁病房出来以后那么一直到现在已经都活了几个月其实那个时候我已经跟他讲就是说大概这个从安宁病房出来以后大概不会超过半年了其实也许还可以更久但是这个就是一个修法的问题假如说能够再好好修再加把劲也许可以再活久一点那现在已经往生了就不用讲了那明天下午3点就是
再去南庄那边再去再做个大烟供。另外，我们手上都有一张这个无常之歌无常之歌，这个是我们准备今天晚上我们来做一个藏歌交唱我们这个是预备到西藏去的时候，就是跟那边的小喇嘛那边的一些大喇嘛，我们来就是这个交流了因为他们会觉得说我们会唱藏歌这个他们会觉得很惊讶唱得那么道地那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学一学因为很简单，因为这个没有谱了，也不需要谱了真正的歌就是这样唱就对了，反正有歌词照着歌词唱就好。那歌词的意义就是整个就讲无常的那个道理是这样那真正的是哪一句什么意思，这个我也不太清楚但是大家大致上了解个大概这样就好。那么就是有几件小事我们趁着今天轻松一点，我们要跟大家要谈一谈，让大家有一个认识就是我们在做法会的时候这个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这个执事，这个执事的人就是必须要注意。第一个就是说，这个每一个执事的人就要有一个心理的准备，也就是说，这个做这些事情其实是一种一种服务的一个事情这个当中没有领薪水是不是？你们有领到薪水吗？有没有？插排位有没有领到钱？或者是这个拿那个伞盖有领到钱吗？好像都没有对不对？是一个义务的一个性质，所以这些工作来说最好这个有机会大家可以轮替就是偶尔他做这样子也让有一些没有做这些的义工的人可以有一个机会可以做看就是换人做看这个事情其实是一个小事但是我们基本上这个要有这样的认识那有没有说来换人做看，这个都是随缘就好，随因缘就好各位要心理上要有这个想法，就是说随因缘就是说没有一个制度，没有一个制度才是最好的制度，你知道吗？我常常在开车在红绿灯前面等了老半天，但是呢旁边也并没有车子通过，但是就是看到红灯就要停是不是那不是浪费时间吗？对不对其实要是按照我们受的教育说有看到绿灯就可以走，其实我旁边看也有绿灯也是可以走反正我有看到绿灯我就能走其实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规定以后反而不好，有时候就会造成一个会浪费生命浪费时间。没有制度才是最好的制度人也不需要有法律你知道有法律就会恐龙法官，现在台湾的恐龙法官是一堆你知道吗？真的是一堆那个判的那个案子真的都不能看，所以我对法官来说我真的很瞧不起他们，真的就是一点常识的那种就是看他高兴他就爱怎么判怎么判以前有一个法官他是这个高等法院退休了当律师，他就问我他说像他这么样的认真努力就是这个
像那些死刑犯啊，就是要求其生而不可能啊，他抱着这样的心态去帮他判。他说啊，他的因果怎么样？我说啊，因果可麻烦。他说他觉得他很公正，我说绝对不公正，他很不高兴。他说为什么？何以见得？我都没有看他。说有什么判的谁啦？有什么样公正不公正？为什么我一口咬定他不公正？我说，你看的是今生今世的事，人啊有前世啊，这个你看不到，所以我说不会公正。他就不讲话了，但是呢，就不跟我说话，就那脸臭得要死。法官在判案啊。你至少你今生今世的事情啊，你要明察秋毫。前世当然你不知道你不可能考虑到前世的，所以在这一点上来说，假如你今生今世你能够判得公正的话，也还算这个错不到哪里去，这算是无心之过了，因为你不知道前世。但是，假如说今生今世的事啊，也还是糊里糊涂的去判，罪过就大。很多我在看都是什么，凭他们自己的一个喜好啦，凭他自己的一种好像看这个人顺不顺眼啦，自由心证的空间太大。所以我觉得现在台湾的法官我觉得那个因果这个是相当可怕的那我们这个不去谈它，反正那是他们自己要去受。其实最公平的是因果，因果最公平，因果会给我们公道。法官判得不公不义，但是因果会给我们公道。这一点呢，老师可以放心。所以没有制度才是最好的制度。你看，像我们这个普陀讲堂，我就很希望是这样，就是一切就在一个什么自然的一种彼此之间互谅互解，不争，彼此不争不争功诿过，然后在这种情况之下去做我们法会该做的事，这样就好了所以大家心理上要有一个想法有人想做，好吧，你来帮忙，你来做这个这样子这个当中呢，不要有任何的意气之争这个都不准有的，否则的话，一个法会你在这边争这些事情的话，无功反而有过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是说大家一定要了解，你在做这些工作的时候，你要怎么样的去发这个心。比如说，在这个插牌位的，那你就要晓得，这个插牌位不要小看，不要以为好像一张纸而已在那边，那不是这样的。你有写在上面的时候，他写的那个对象就到了，除非说他写的这个现在呢是在人道或者在极乐世界或者在哪里，或者畜生道、地狱道不能来的。假如他在轨道的话，你一写他马上就能到。所以要很小心的处理这个牌位，在插这个牌位的时候要恭敬，要谨慎。为什么？因为这个是人家要得度的日子。所以那个时候就以前我都记得，大家都会念嗡嘛呢叭咪吽，这个很好，一边插一边念这样就不会在那边聊天或者是讲543的念头呢，就会比较亲近一边插牌位一边念嗡嘛呢叭咪吽应该是要这样子去做。那另外，假如说各位在这个排这个八供的时候，这个排这个八供特别要小心，就是说，第一个，你的手一定要干净，手要洗手为什么？因为八供就是供佛的、供上师的，这个手特别干净，而且
照规矩来说，供这个八供的时候，不止手干净了，另外这个口鼻的这个口气啊，不能够去碰到这个八供。所以一般这些喇嘛在做这个事的时候，手上、身上是要带一条哈达，用哈达遮着，这样遮着这个口鼻，这样遮着啊，然后单手去处理这个事情。供上去的时候，这个口鼻就不能去碰了。供的花也好像这种花，整盆的也好，一朵也好，都一样，都不准口鼻去碰到。水花香、灯土果叶，在供这些的时候都一样。还有那个水果要洗过，我看好都没有，都是好像有的从包包里面随便拿出一个苹果来放上去，这个不对的。这个为什么说不能这样？因为大家要晓得，在做这些八供的时候，其实是在调你的心啊。你要晓得，借着这种清净、恭敬，是在调你的心。因为你的心里面要一直在观想着，我是要供佛、供上师的。所以，当我拿出这个东西要供的时候，是不是清净？啊，为什么口鼻不能去呼吸道？那这个也是一个表法，就是说一种恭敬心跟清净心的表法。所以当你在做这个工作，做，越做你就越清净，功德就越大。功德是从清净跟恭敬心来的，绝对不是说你把它摆好就好，把这个八样把它摆好，拍拍屁股就走了。因为过去都没有跟大家讲这个东西，这个不怪大家。所以要把这个动作跟这个用心要把它给用上慢慢就要有个规矩出来。因为借着这个八供大家用清净的一个作为那么你久了你就会有功德，就会有成就供摆这个八供，你在家里面供八供也是一样，千万不要说好像只是做一个形式。佛法的一个修法，其实是借着这些形式在调这个心这一点才是什么？这一点才是重点。大家不要认为说好像种那个表面是没有用一定是一切为心所造，是心在造作，所以心的造作决定于一切，就是以后的这个功德或者是业障。都是在这个里面。你要是说做这个八供的时候没有清净的话，你反而以后会有业障，无功反而有过所以就是从这个后天开始就是要注意了就是这些事情。还有这个拿这个伞盖也要注意，拿伞盖的一定要有一定的一个威仪一个威仪就是说。这个拿这个伞盖的时候，绝对不能左顾右盼，跟人家聊天嘻嘻哈哈的，那不行的。因为一个法会的会场里面一个最大的标志就是一个伞盖那个伞盖，大家第一眼就看那个伞盖，然后再看伞盖下的人，是这样。所以这个举这个伞盖的人，就是要有一个一定的威仪，就是要什么？要能够端正服装整齐还有一个不准随便就是说拿着伞盖随便咳嗽，因为那咳嗽的话，那个风都会到我头上来，绝对不允许要有感冒了就不要拿，你要拿了一直口在后面一直口这个不好，这个一个是不恭敬，再来一个也不庄严以前就有一个师兄就一直在给我咳然后那个风一直给我吹，一直给我灌顶。我当时本来要讲，后来一想讲了好像伤和气没有讲，但是想没讲好像也不对所以这个咳嗽，还有呢这个吐痰更不允许。四师五师颂里面就有一条，上师在的地方不可以咳嗽吐痰，你知道吗？所以说这样子在那边
有痰就在。以前我坐在游览车后面就有人就在那边那个痰就一直咳。有时候我在吃东西，那个痰就出来了，我一口东西吞下去，那种感觉就不好，是不是？这个什么？这个44、50颂里面就一条就不准这个涕唾，涕就是这种擤鼻涕，擤鼻涕也不可以，在上师面前看得到、听得到的地方都不允许。你不要擤鼻涕，不要吐痰、咳嗽，都不可以。你看我有没有在你们面前吐痰？有没有？有没有擤鼻涕给你们看？对啊，那你们也不行啊。我还算可以我可以擤给你们看，没有问题，你知道吗？你们不可以擤给我看，这个是不同的，因为这个是一个恭敬心，你心中恭敬的话，你就不会这么做。你心中你不恭敬，你也不当回事，你就会就随便什么都来，那不可以。还有一个长这个伞盖的，你必须要身体要强壮。为什么要强壮呢？因为长伞盖的人，基本上来说他是护法，也就是说要保护我。你知道吗？因为我在修法的时候很专注的在那边修法，你不能也在那边也是修的也是死气活来的，前后左右都不看。要是有人突然攻击我，那怎么办？是不是？还有地上有蛇钻出来咬一下，怎么办？这个都要注意。包括那个茶水，这个茶水是有专人在用。各位要知道，这个负责茶水的，第一个你要清净绝对是要清净。还有不准让第二者去碰。那你可以下个毒，我们要惨了，弄点泻药，我整个房子都要修了，对不对？上厕所都来不及了，还修什么法？这个是有一个什么安全的顾虑。我们在台湾人还少还好，你要晓得你在西藏的话，一次几万人的时候那里面良莠不齐不是每个人都恭敬你不见得有魔混在里面的话，就是偷偷给你弄点毒药给你，你就完了。人家要供养东西吃的、喝的，都什么都要注意，绝对不允许说不相干的人拿这些东西。为什么？因为这个是有一个安全考量那你撑伞盖，你要注意前面有杯子喝的，你不能让别人随便去掀那个杯盖，然后给你加料进去。你在旁边好像有看到当没看到，没关系嘛，喝下去也许对身体好，不一定不行的，马上就要制止。这个就是什么？这个负责伞盖的，他要注意这个安全问题。他也要注意到，在修法的时候，附近有没有一些这个不良的或者是拿武器的或者什么的，这个就是要什么负责伞盖的要注意真的有一些人要来攻击的时候拿着一把刀刺过来那你就要用你的身体去抵过去，这样让那个刀刺到你，那这样这个就是负责伞盖的你要做。你要知道，你不可以说是看这些都没有去注意的话，不行的因为那个时候有时候是闭着眼睛在那边观想在吃咒，然后突然觉得哪里一痛眼睛再也睁不开了是不是？怎么死的都不晓得。这个是什么？最危险。修法的时候你要晓得要注意，就是不是每个人都很恭敬所以我们大家在一个团体里头，在修法的时候，一定就是要有这些的一种防备之心虽然说我们做了
这么多场都是平平安安、顺顺利利。那这个也是无形的龙天护法在保护我们啊，各位要知道。但是我们不能一直说是靠龙天护法，我们在人道的这些护法，我们自己要注意。当然你没有撑伞盖了，你旁边的这些不管男众女众，也都是要小心，就是要注意，互相就要看着绝对不要说是那么的单纯，学佛学法变得单纯了，单纯了也好，还变单纯。学法的时候一点安危都不顾，那不可以。一定要什么呢？要这个有这么样的一个认知。至于说像在负责香筒，在这个点香里头，尽量就不要再靠近，远离那个筒子。为什么？因为点香以后七情众生来了，那个众生就是在那边吃饭。你绝对不要去靠近，靠近你就是会什么？会影响到他们的一个应供。所以点完香，只要那个烟起来以后，你人就要离开。你千万不要在那，你在那边呢，有时候会不舒服的。甚至小孩子跑来跑去以前我就看过，小孩子跑来跑去的时候会摔得很惨。就在筒子周围跑的话，会摔得很惨。有时候他会看你是工作人员，在那边弄那个筒子这众生他不找你麻烦假如是除了说工作人员以外，在旁边嬉闹或什么的，那绝对会有事。但是最好就是点着以后，我们就离开，远离其他的任何一个时间你都不要靠近，因为你没有眼通，你不晓得，其实众生是一大堆了，黑压压的就在筒子的四周围，所以你就不要靠近这一点是非常的重要。以前还有人就是说，这个香点燃以后，还有人还要去拿香去不行的。我后来就禁止。我为什么禁止？就是说，你要供养的话，你要提前，你不要点燃了以后呢，你再去倒。这个当中就是什么？会有众生在那个地方，他会什么？会不高兴。这个都是我们要注意的，所以不要靠近筒子大概我们的工作大概也都是这一些了就是这些工作人员，我们对自己的一个工作就是要有一个认识，知道说要注意什么这样就好了。其实这都是小节在做这些的时候，一定要心存恭敬那么要清净，要这样的。你的手要接触到供品的话，手要干净这个是很重要的再来，我们今天就来藏歌教唱你手上都有这个歌词这个我先唱一遍再来你们就可以唱也蛮好学的却马默默给大摩利那一座马祖困难没有字都不能把司马写就一啦没嘛热亮一个拉面都没，热亮一个拉面却那日度的大茉莉日着却没办就到美梦就永志
生不伦巴斯玛谢，就地拉拉梅玛那，热亮的格拉林都梅，热亮的给拉给，哦梅，切玛。切玛，好，好不好听？好，这个切玛不是马啊，按照这个欧妹也不是妹啊，所以不要说以为是有一个叫欧妹的，不是啊，它是西藏，不知道什么意思啊。我们回西藏，我们再去问。那没有参加也没有关系，在家里也可以唱啊，就是可以在精神上参加啊，就是当做你到了西藏是一样啊。好，那我们再来跟着唱啊。会唱不会唱，这个跟着唱啊，小声的啊。切玛摩摩给达摩尼，那依作阿住，坤那拉拉没有子。多布鲁伦巴斯玛谢，就地拉拉尼玛那，热亮的格拉林都梅，热亮的格拉伊，哦梅，切玛。日度的大摩利，日作切巴，就当美梦就有子，生不伦巴斯玛谢，就地拉拉梅玛那，热亮的格拉林都梅，热亮的给拉给，哦梅，切玛切玛，好，再一次啊，来大声一点啊，来，切玛摩罗给达摩利，那依作阿住，坤那拉没有子，多布鲁伦巴斯玛谢，就地拉拉梅玛那，热亮的格拉林都梅，热亮的格拉伊，哦梅，切玛日度的大摩利，日作切巴，就当美梦就有子，生不伦巴斯玛谢，就地拉拉梅玛那，热亮的格拉林都梅，热亮的给拉给，哦梅。
再一次，全摩给达摩尼，那一做主困难没用子，多不如人把司马仙，就地拉拉美玛那，热量的格拉印度美，热量的格拉伊欧美，却马日度的大摩利，日作切当，就当美梦就用子，身不如人把司马仙，就地拉拉美玛那，热量的格拉印度美，热量的格拉给欧美，却马却马这个欧妹这边不要抢拍子啊，就慢一下啊。再一次啊，来，应该蛮好听的吧？啊，对不对？你要把感情要放下去啊，感情。这个什么叫感情，知道吗？知道。啊，知道。你应该有感情嘛，哈，有感情就把它放下去。全摩给达摩利，那一做主困难没用子，多不如人把司马仙，就地拉拉美玛那，热量的格拉印度美，热量的格拉伊欧美，却马日度的大摩利，日作切美当，就当美梦就用子，身不如人把司马仙，就地拉拉美玛那，热量的格拉印度美，热量的格拉给欧美，却马却马太好听了啊！你们下次带那个录音机来录啊，把它录下来。到时候有参加到西藏8月底，我们在那边就是在草原上唱，不一样啊。这样会唱了吧？啊，应该差不多了啊。
另外一个啊，就是我们回祖庙的时候，因为你们都有这个认供这个小喇嘛啊，到时候就是让你们这个相会啊，就是认供的小喇嘛相会，所以你们还要准备一份小礼物啊，给你这个认供的这个小喇嘛啊，他们会很高兴。其实我们以前回去的时候啊，那个场面是很感人的，就是这个在念名字的时候啊，什么喇嘛啊，认供人是谁这样，就是说啊没有来，你看那个小喇嘛那个脸啊都垮下来，没有来啊，那有来的好高兴啊，是吧？像见到个亲人，你要讲那个是比亲人还亲。我们在人世间啊，坦白说啊，我们的亲人啊，其实有时候跟仇人是一样的，你知道吗？那为什么呢？这都冤亲债主。但是这个小喇嘛，这个是不一样，就是叫做什么法亲。法亲哈，是在这个法界里面是最亲的。那一个家庭里的亲人不见得，你知道吗？家人里面的亲人很多啊，很多是仇人，不是亲人，你知道吗？啊，你说啊是同一个家庭冤亲债主，对，这个欠这个，那个欠这个，讲也讲不听，然后呢就是这个这个痛恨的要死，然后呢也摆不开，就是这个很黏巴达。就是没有办法生不如死，这个是什么？这个人世间的这个亲啊，其实是来让我们受报的。各位要了解，人是来受报应的，所以把我们投胎到一个家庭里面的时候啊，这个家庭给我们的一个什么一个报应啊，其实有时候是很凄惨的，真的是凄凄惨惨。但是法亲不会，法亲永远是在一个什么？一个佛法上的一个彼此的一个这个资助，彼此之间的勉励一起在共同学习，在法的上面能够共门其利，这是法亲，这是难得的。所以各位到了这个祖庙以后在跟这些小喇嘛、佛学院小喇嘛在认亲的时候。这样100多个一起出来，肯定有，我看有90几个大概就是认不到亲，因为很多人没有去，大概我们能去的，大概有30几个，这个30几个是有供养他的，其他的有一些人有供养，但是没有办法去。那假如在连同在大陆的马来西亚来去的，大概有50-60个大概预计是有50-60个人它也其实是很庞大的一个团我们这个也不是旅游团，就是一个朝圣团，就是到那边去回去这个参学，去看看人家真的学佛是怎么学的。在什么样的环境，然后他们怎么样的用心，你们都可以看得到。你听听人家在念咒，吹那个法器，要带那个录音机去，你去录录看，不一样就是不一样。他那个法器在吹咒的时候，低沉稳定，那个声音就是好像入定的那个声音，没有火气的。听持咒就知道。像我们现在在持咒这个声音火气太大，你知道，好像在吵架一样。坦白说了这个进步空间还很大。我们这边在持咒，大家这个心没有用上，也就是缺少那个观想的那个用心。我常常不是说嘛，你要观想自己做法界中央，为十方法界众生持咒，你就是观想这样就好。你这样念出来的声音是不一样的，这个念咒不是拼大声的，没有用。
我们这边不是有一个 DVD 吗？就是以前我坐床的时候那个 DVD 有没有？有。等一下拿一片给我。哎，你们注意听他那个喇嘛在吹法器的时候，你听那个声音，还有他们在持咒的时候那个声音。大家要知道，这个就是什么呀？就是他们用心的地方，跟我们在持咒是不一样的。我们大家在这个持咒的时候，就是只是在这个声音上面，声音就是好像大声的，在拼大声的，心的那个力量没有用出来，心力不够。你心力不够的话，那个正量就不够。念咒这个是什么？讲究那个正量，是要摄受众生的。那怎么摄受？你的心一定要出来，就是你在念的时候，那个心一定要专注。那各位可以看看可以听一听那个坐床的时候，他们是怎么念，那个法器怎么吹的。其实你要是在现场的时候，在听那个声音的时候，很震撼，非常的震撼，跟我们说一般的修法来说的话，真的都比不上，因为人家那个毕竟都是修几十年了，你知道吗？那个老喇嘛也好，包括那个小喇嘛也都一样，人家，但是那一天的现场，小喇嘛是他们不准进的，只有老喇嘛在现场能够进到这个大经堂，那个都有头有脸的，里面有种种的成就已经一堆了，只是没有显现出来而已。所以当他们一起在念诵的时候，哇，更不得了，摄受力非常之强。其实大家回祖庙去的时候，就是可以去感受一下他们怎么修法，怎么念诵，那个声音，那个感觉，你不要说听不懂，很多事情不用听得懂，用心去感觉，自己去看，自己去感觉，那你就知道说，哎呀，我们这个进步空间真的很大。这个修法其实是什么？是贵在这个用心啊。学佛修法就是一个心字而已。这个心是被蒙蔽了。我们无始劫以来这个心是被蒙蔽了。原本是清净的，现在就是要怎么样让它恢复这个清净，能够见到我们的自信。唯有清净才能够见到自信。不清净，为什么会不清净呢？就是这个被这个六根被这个六尘给蒙蔽了，色声香味触法。这个六尘把我们的六根眼耳鼻舌身意把它给蒙蔽了。简单说就是这样而已。那怎么样让眼耳鼻舌身意都能够恢复清净呢？其实不容易，真的不容易。我们不能够一味的就是要求说要让我的眼耳鼻舌身意清净，这个呢反而不清净，因为你起这个念头也就不清净了。这个要晓得不是那么容易，一说就不对，起念就不清净。所以我们现在是用另外一个办法，既然眼耳鼻舌身意没有办法说让它清净，为什么不清净？因为被色声香味触法蒙蔽。为什么会蒙蔽？无非就是人的一些贪嗔痴慢疑五毒感染，被这个五毒感染，这个五毒感染都是起自于个人的一个私欲。我在作祟，贪嗔痴慢疑是我在作祟，根本上是
有我才会有贪嗔痴慢疑啊，没有我哪来贪嗔痴慢疑？会作祟，作祟了以后，就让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就什么起作用。所以你说要把它清净，这个是很难的事情。我们现在是用一个方法，就是什么？一个利益众生的方法。我们不从一个正面，不从正面去面对它。你从正面去面对它，你会觉得很沮丧。你正面面对说，眼耳鼻舌身意让它清净，但是呢，越想越不清净，你反而是得不到效果。我们绕一个弯子，因为我们清楚明白，这个都是因为我执所引起的。我啊，因为有我才会有贪嗔痴慢疑，有贪嗔痴慢疑才会有眼耳鼻舌身意受色声香味触法的一个污染。所以总源头是我执。那么这个我执，这个对我是产生是伤害的，让我见不到清净的本性。所以转一个弯子，把这个我执化为利益众生，变成我这个我执啊，我就执着在什么利益众生上，不断的利益众生，利益众生，一直这样去做，这样子的一个作为啊，即使起贪念也没有关系。为什么没有关系？因为我要利益众生，起贪念呢，我就要什么？就是多利益几个众生，贪念就变成什么呀？变成一个正面的一个力量。贪不是好，也不是不好，它是中性的，它没有好不好贪。那你要懂得贪啊，是不是？你贪做佛，那不是也很好吗？是不是？你要做佛，你能够起贪念说啊，我一定要去做佛。任何跟做佛有妨碍的事，我都不做。啊，你起这个念，那也是一个什么贪字作为你的动力，也不是坏。在佛法里面啊，没有善恶是非黑白的一个认知，不从善恶黑白是非去做一种判断，都不是。是要怎么样？看你怎么样的去取舍，怎么样的去发心。你要是嗔恨心，嗔恨，这看起来好像是不好，其实你懂得用的话，嗔恨也不错。你要嗔恨什么？嗔恨自己就是这个念头不对，嗔恨，或者是嗔恨一些魔来干扰。我们要做一个护法，啊，这个嗔恨心起，把这些不好的全部把它给什么呀？把它给这个平除了，排除掉了。这个是叫什么？有嗔恨心来做辅助。嗔恨心绝对不是一个个人之间的一个利害关系的嗔恨，那就太小气了，没有意义。啊，法界的众生啊，这个受到的障碍。我们起嗔恨心，希望排除，这个是嗔恨心的作用。啊，这个都是一个把一些啊看起来是副作用的，变成什么一个正的作用，完全是什么唯心所造。轻慢心也是一样，贪嗔痴爱心，贪嗔痴慢疑，这个痴爱，这个痴爱。不是说男女的痴爱，也不是对自己眷属的痴爱，而是对什么普遍的对六道众生的痴爱。你要痴爱，你要爱多一点嘛，是不是？不要爱一个，是不是？爱一个太少，不够，对不对？你要劈腿，劈小三、小四、小五、小六，一直劈到啊，不晓得这个小。几百万、几千万、几亿万，你有办法劈腿这么劈，哇，厉害，对不对？每个众生都喜欢，远离那种男女的一个感情的时候，
哇，你这个慈爱心啊，就发挥的淋漓尽致啊，就怕你没有慈爱心而已。你有的话，就吃吧爱吧，是不是？有何不好？最怕的是你那个慈爱心啊，太狭隘了，是不是？只爱一两个啊，爱一个还好，你爱两个，哇，那惨了，爱两个就出问题了，啊，是不是？慈爱心，对不对？其实有时候爱一个也会出问题。啊，像梁山伯爱祝英台啊，爱的死去活来，就会变2只蝴蝶，是不是？那你就是太小气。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就是要把这个慈爱心什么要放大，放大之后，你能够爱六道一切众生，而且是什么？就是要一视同仁啊，每一个众生我都爱的时候，哇，那这了不起。其实这个都要学，这个其实很难做得到的，你要晓得。因为你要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发心，说慈爱一切众生的时候，你就是大菩萨。在佛的面前来说，一切众生啊，他是怎么看都有佛性啊。在他看是这么看，他不会说啊这个长得漂亮，那个不漂亮。在佛的眼前呢，没有这回事。所以这个慈爱心，你说好或不好，就是看你怎么去应用。贪嗔痴，其实呢，就是要大贪、大嗔、大痴。最怕的是小贪。小贪的话，这个不得成就；小痴也不得成就。所以有机会，大家可以去思维类似的事情，就是怎么样把它变大，看你敢不敢。这个也是想起来的毛骨悚然。你变大要大到多大？你说慈爱众生，你要变到多大？就像菩萨一样，能够慈爱六道众生，要度六道众生。那你想想看，那个非常之费心啊，非常之麻烦啊，不是那么简单。就像我们最近在网络上都看人家说要慈悲慈悲，我说什么叫慈悲啊？这个慈悲是个什么？是个形容词，是一个内在的一个什么？一个思维慈悲。你说啊，做人要慈悲啊，我们都要慈悲啊，那到底要怎么样慈悲？你慈悲，我慈悲，他慈悲，慈悲来慈悲去啊，那到底什么去判断有没有慈悲？所以我就在我的那个，在我的网络上，我就写了一小篇文字，就是说什么叫慈悲？慈悲，你就要讲你的对象是谁，你慈悲谁啊？要不然你说慈悲的话，在佛家来说是讲六道众生的，对不对？天阿修罗人、恶鬼、地狱、畜生，你说慈悲，你对哪一道众生慈悲？还是说对六道都慈悲？啊，我们要抬杠哦，要抬杠就这样抬哦。你说好，那你慈悲，那你慈悲给我看看。不是嘴巴讲啊。你说好，那你要对哪一道慈悲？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你对哪一道慈悲的时候，你是用什么方法来做，而不是嘴巴讲啊。你嘴巴讲慈悲，谁都会讲啊，是不是？那你有没有做出来？你用什么方法去做？还有呢，就是什么效果如何？你这个都是要去追踪，都要讲说一步的这样子，要把它追到一个究竟，追到一个彻底的时候，很多人说不出话来，再不敢讲慈悲了，是不是？你以后你会听到有人说慈悲，你就要问他，你对谁慈悲，或者是对六道慈悲，或者对哪一道慈悲？比如说慈悲有时候是对你自己慈悲啊，对不对？那慈悲啊，对我慈悲一点。你们都对我慈悲一点，但是讲这话也没有用。好，我们都对你很慈悲，非常的慈悲，
那什么叫慈悲啊？慈悲是在内，慈悲是得到的全因缘。你要得到，以后要成佛成菩萨，是什么？一定是要慈悲，是在你的内在，以慈悲作为一个什么？作为一个中心思想，以慈悲作为一个内在的一个根本。然后呢，要行诸于外，你要做出来。这个做出来就难了，慈悲要付诸行动做出来就困难，就很困难。因为要讲究的方法，还有一个就是要能够持之以恒，还有你能不能够对六道众生都一体同悲？什么叫一体同悲？就是六道众生嘛，一起叫一体同悲啊。对不对？你不能说我只要慈悲，我只慈悲我自己，还有我们家里面的人，这样那不叫慈悲了。还有一个，你这个慈悲来说，还有分呢，有小慈悲、中慈悲，还有大慈悲，还有无缘大慈。有缘没有缘啊，通通就是什么？就是用悲心去对待，那你这个就难了所以我们一般讲慈悲对不对？像我们学佛的人都有慈悲心嘛，对不对？但是一定有差别，一定有就是说小慈悲或者中慈悲或者大慈悲，当然大概分别是分这三种但还可以再细分对不对？大中小还可以分嘛，大慈悲，或者是中大慈悲，中大，小中，或者是中小这样子。这个分的会变成维系，为什么？看你怎么去做，绝对不是说很粗糙的。所以我们是讲究说一个方法，一个方法论，还要讲一个效果，后面要追一个效果出来。所以各位要知道，这个慈悲也是要修的。你不修的话，还是很难谈得上什么叫慈悲所以慈悲的话，你要把这个什么贪嗔痴要什么？要把它发扬光大，你知道吗？这个贪嗔痴要发扬光大，你才会真的慈悲。敢贪、敢嗔、敢痴。敢贪就是要什么？贪做佛。敢嗔、敢嗔恨，就是嗔恨这些对佛法有妨碍的，要做个大护法。你今天有心做个大护法，要护持佛法，让佛法不会被灭掉。这个是要什么？要大嗔恨心你知道，你嗔恨心要出来护法没有嗔恨心的话，这个护法没有用，软绵绵的。你要晓得，像韦陀菩萨，佛陀就跟他说什么呢？他说：“韦陀众生的法身慧命就在你一个人身上。你假如没有好好的这个护持佛法，护持众生的法身慧命，佛陀就说唯你是问，唯你是问。”这个韦陀听的话，这个头皮都发麻。唯你是问，众生的法身慧命，有人堕有人怎么样了？那你韦陀你要护着。所以这么一说的话，这个韦陀他就要常常的显威灵是不是？嗔恨心要起来生气哇！你怎么可以堕？你怎么可以损害佛法？你不生气不行你不生气软绵没关系水在定气在后，那完蛋了。那佛陀把韦陀抓起来打屁股。所以这个是不行的，这个是嗔恨心是要看你用在什么地方。你不能随便说去跟人家生气说这个要买东西。别人先买了，你在后面你就拉着后面的头发你怎么可以在我前面还生这种气？
他坐公车的时候坐上去，别人有位置你没位置把人家给拉起来打，这种嗔恨心就不对，你知道吗？这个都是一个小我个人的为自己的，那都不对的。你要能为佛法，这个嗔恨心那就很厉害了。所有的护法都是一样，都是怎么样？这些护法也通通都是什么？面恶心善，心是菩萨心那么就是面呢就是什么？很凶恶，让你害怕，因为你不让你害怕，你不会听的，你知道吗？所以一定要承认这个护法在显化的时候，一定是很凶恶，你这样你才会害怕。绝对不是说每个都像菩萨一样，那这出戏就演不下去了。每个像菩萨那么的和蔼可亲的话，不行的。我相信你们有几个有因缘的，有看过护法在显威的时候，有没有？有没有看过护法在显威？护法在显灵的时候呢？在那边护持这个佛法，在那边有了，你们也是有碰过，但是还好也没有什么说好像这个让你害怕或什么的。其实是有时候在显位的时候，真的是你不怕你也不行，但是硬是要把你给拉回来。这个嗔恨心，所以学佛我们一定要了解，就是说，其实在我们的周遭各位一定要肯定，除了眼睛看得到的生命以外，还有很多肉眼看不到，很多肉眼看不到的生命之外，还有很多，即使是在我们的眼前身边，都还有别的世界。你知道吗？还有别的世界现在欧美的科学家都在说说虚空是有东西的，他们知道虚空有东西，但是他现在没办法证明说虚空像我们的虚空这个当中是有东西的，但是他没办法证明。但是你要晓得在密法里头在10多年前，在四川有一个仁波切他是个伏藏师。伏藏师就是什么？可以专门从伏藏里面取出莲花生大师以前所藏的这些经藏。为什么要藏着？一个莲花生大师，一个成就者，他要传的话，他都还担心害怕被魔把他给什么给弄坏了，把他给什么呀？把他给这个搞得歪七扭八的，所以要什么？藏在这个石头里面，藏在苦海里面，还有藏在什么虚空里面。所以10多年前在四川有个仁波切，就从虚空中取出那个经藏，就像现在取出来了，就手这么一拿，就是一叠经藏。那个经藏上面写的文字就是所谓伏藏文，伏藏，你只有伏藏师才看得懂，因为那是莲花生大师的文字。伏藏文就好像我们现在在台湾也有人会写天文，讲天语写天文，那个有的也不要认为没有的是，那个还是有的。会写天文的人看过好几个黑板上这样写，每一个音他都会念，你叫他念第2遍，他会念一样，你知道吗？你念不一样的话就是乱念。写天文会念天文，这个真的是有，这不是世间的文字。所以伏藏师他有伏藏文，他把它翻译成藏文以后，然后再传法。这个虚空中是有东西的，没有错。所以我们人在一个法界里面，我们只是存在某一个空间里面。大家要晓得，我们人四周围其实都有眼睛在看着我们。你要晓得，你要说抬头3尺有神明，才不是，乱讲。抬头3尺
前后左右都有生命啊！你要晓得，那些无形的众生都看着你在做什么，讲什么。你在任何一个地方都隐秘的要讲一句话，逃不过。你知道吗？天知地知啊，你知我知啊，通通都知啊。我们像我们说要做因供啊，到哪边去啊，什么时候去啊？我跟你讲，你敢不去啊？你说了就要去，你知道吗？你要改变行程可以3炷香，要跟人家讲通了才行，否则不行就不行。你不要说哎呀，我当时只是随便说说，不行。他们都听到了，不但听到，就在那边等。这个各位要参加这个大因供，你参加的多了以后，这种奇奇怪怪的事情啊，你碰到你真的是毛骨悚然，你不得不相信，无形的众生的存在的这个事实啊，其实是跟我们同一个时空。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叫娑婆世界。什么叫娑婆世界？恶鬼、地狱、畜生、三恶道有，天、阿修罗、人，这个也有，6道众生都在一块，你知道吗？还有4圣道，声闻、缘觉、菩萨跟佛都跟我们是在同一个时空里面，只是我们的因缘的关系，我们并不能够看得到他们啊，我们看不到。是因缘的关系，看不到不代表没有，这个才叫什么娑婆世界。所以，我们绝对不要以为说我们住的地方是有人在住，不是啊。我最近看那个 Discovery 在报道，有一个节目叫抓鬼大队，你们有没有看？有。这个抓鬼大队啊，就是说到一些命案的过去发生命案的古堡啦，一些地方，然后去录音录影，然后故意去问他啊，谁谁谁，你还在的话，你就出个声音还是什么的这样。哎，那果真有出声音，甚至一些被人家用枪打死的现场，还会什么喊那个救命啊那种啊。那个讲英文啊，不是讲跟那个声音都有录到以后再声音放大，哇，大家听，哎，还真的是，只是那个声音的频率啊不太一样，音频不太一样。这个里面其实是跟佛法里面所说的是完全是没有差别的。人在自杀以后，他是每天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点，会再自杀一次。人遇害了以后，他每天同一个时间也在那边感觉被遇害一次，所以那个时间点啊，比如说他晚上11点40分被杀，你就晚上11点40分到那个时候去那个地方，最容易听到喊救命的声音。这个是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一个生命的一个记忆啊，来说那种执着，他是不放。有时候要经过几百年以后，要不然就是我们这个因果，就在他往生的地方弄一桶香烧，然后吃咒，马上可以解决。上吊自杀的人，这个方法是最好的。跳楼自杀也是一样，他每天同一个时间跳一次，就必须在下面摆一桶香给他烧了，把它化解掉那个执着，那个执着要去掉。那个执着不去掉的话，他每天就是同一个时间点，他会再跳一次，会很痛苦。这种重复再现的生命现象是一种执着的现象，好像我们人就是这个那每个人都有那个失恋的那个记忆对不对？失恋，哎呀，真的。每次一想起来，真的就想掉眼泪，是不是？虽然已经事过境迁几十年了，对不对？人家早就，人家在别人家里面帮人家煮饭、洗衣服、生孩子，生一堆了，你自己也是一样。然后想起来还是会回忆往事，哎呀，对什么？心里在淌血。那是为什么？
执着嘛，你是心里的执着，那种痛，那种伤啊，恍如昨日所以你要去掉这种伤痛，叫什么？多做烟供。你想做烟供，把它那一朵烟把它给烧了，把它给去掉，多利益众生嘛。这个你就不会再去想了，否则的话还是很痛苦，执着的痛苦，那种痛苦会有时候让你午夜梦回睡不着觉是不是？跟那个自杀的啦，或者被人家杀的都一样的道理都一样。所以学佛修法，我们现在很多都跟那些科学家，他们慢慢会印证，会有一个证据出来，只是他们不知道为什么而已。其实我们看的是很清楚明白，就知道是为什么他会录到那个声音，几十年还录得到。其实这个一点不稀奇，有时候要几百年当中，因为他们那种被杀的时候恐怖但是连续几百年一直在那边，又没有人超度，他每天那个鬼魂就在那个地方，时间一到他就感觉到又被杀了，这样非常之痛苦。所以这个一种执着的一个生命现象来说是什么？是最痛苦的。所以我们要什么样？转移我们的一个思维的模式，转移。你不要正面去面对它，说要让它不执着，这个做不到。转移可以转移，就是什么？替换。其实学佛，我告诉大家一个秘诀就是替换。替换，什么叫替换？就是什么呀？要让你不执着不要，这个你做不到。我替换就是利益众生。你利益众生用这个方式来替换的话，你才能够说不执着。为什么？你执着在利益众生上，那个不执着的那个事情自然就没有。虽然你利益众生也是一种执着，但是你要晓得这个是什么？成佛的一个根本就在这个地方。当了菩萨以后，菩萨还是执着菩萨还有说维系惑。菩萨叫觉有情，叫做菩萨，还有维系惑，他就是什么？觉有情众生是什么呀？是可怜的，所以菩萨还有那个叫做什么动情激素，你知道吗？菩萨还有动情，就还动情就是少量的，就是一点点维系惑，好像跟恢复里面的一点火花，你知道吗？那个东西呢，没有关系。就好像我们现在虽然利益众生也是执着，但是呢，这个执着来说以后把它放掉就好了。你知道吗？到时候怎么放掉？觉得像佛所说的，也无众生可度。但是那个时候还早，我们离那个阶段还早。这是一个替换。以前我也讲过说，你一个人手上有一颗石头，叫你丢掉，你不肯丢，手上拿着石头也不错。好，那我给你一块黄金跟你换，跟石头一样大小的黄金，你要不要丢？要。你要不要丢？要。你石头丢了，我一样大的黄金给你嘛，对不对？要不要？要。那才聪明嘛，对不对？你要连这个你也不换，那你就有够呆了，是不是？那你拿着黄金，我叫你丢，你要不要丢？不要。当然不要。那我用一个同样大小的钻石来跟你换，你要不要？要。要。当然要。对，你们都很聪明嘛，是不是？学佛就是这样，聪明人才可以学，就是跟你替换叫你不要执着，做不到。你知道吗？我用另外一个东西给你，什么东西呢？就是利益众生这个东西。我也不要叫你不执着，叫你执着。你既然要执着，你执着吧。执着什么？执着利益众生。那你其他的你就自然就会丢掉。你知道吗？就是一种替换。你不要说叫我不执着，我也没办法不执着，每天还是执着的要死。所以烦恼就一直来，叫你做烟供，
修法你也不肯修缘够修法，那你要怎么办？那你这个人当然就是什么？就是随业流转啊，就是随着烦恼在这里烦恼。要有一个东西替换，这个很重要，这个替换非常的重要。学佛就是什么？就是替换。所以往往有时候我看人有的人说学佛要慈悲，我想这是嘴巴讲而已啊，那也没有什么东西对来修来做，那怎么慈悲啊？然后有的人我也常听到不要执着，不要执着，拿什么来替换呢？各位，你们的脑袋要这么的小。当有人说不要执着的时候，你马上想说，好，那用什么来替换不要执着？你就马上想到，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东西啊。当有人说不要什么不要什么，那你说什么来替换？这是一定的道理啊。学佛绝对不能说是好像讲那些虚无缥缈的话，那是没有用这一点是非常的重要我们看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那这个无常之歌还记得吗？还不会唱？好，再唱一个2遍再回家好吧？来，我看男众都没有声音。我们再唱几遍这样回去也做个好梦千万默默地感摩利，那一作马出困难有子，多不伦巴斯玛谢。就地玛拉美玛那，热量的格拉连杜美，热量的格拉伊欧美，切玛日度的大摩利，日作切当，就当美梦就用子，生不伦巴斯玛谢，就地玛拉美玛那，热量的格拉连杜美，热量的格拉给欧美，却玛切玛摩嘿达摩利，那一作马出
却马日度给达摩利日作切美般就当美梦就永志生不论他是哪些就地啦啦美玛那热量的格拉连度美热量的给拉给哦美却真不错啊！唱歌会让人家就是这个全身的细胞都活化起来。你们这样唱了以后这个人会比较青春，知道吗？会变漂亮越唱越漂亮，越唱越青春会多活几年。最怕的时候都不唱，然后就让嘟着脸，那也是不好。要唱歌，每天要唱歌多唱，像咒语都可以用唱。能够多唱气才会怎么样？才会活络。人活着的一口气，这个气你要让它活络，唱歌是最好，它让你的这个气会调和特别是有时候持咒持咒的时候用唱的也不错。用唱的话，因为都是母音嘛，会让你的这个气脉会更好所以有空多唱歌好，那没有问题吧？有没有问题？有问题什么？上个礼拜问说，现在做到第几场了？我们是做到上个礼拜做到187场1187场。那我们最先是那个彰化的时候，彰化有点的时候是做到最先是1089场，那现在就是一共做了99场。了解。好吧，我们今天就到这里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我们感恩这些慈悲开示，我想为见诸佛菩萨行三问讯，一问讯，再问讯，三问讯，感恩